家好，我是幸福的眼泪，今天来做葡萄牙式蛋挞。葡式蛋挞是19世纪修道院的修女们发明的，当时修女们习惯使用蛋白给洗好的衣物和头巾上浆，剩下的蛋黄为了避免浪费，就用于制作糕点，而蛋挞就是其中一种糕点。后来修道院在1834年因为内战结束这个产品，并将配方卖给了一家糕点店贝伦。这家糕点店于1837年成立，营运至今，成为了全世界的游客去到里斯本旅游必访的名店之一。这家店是全世界第一家蛋挞店，据说蛋挞的原配方一直保存在一个密室中，至今只有3个人知道，而继承者要在这里工作至少25年，并签署保密协议才可以得到秘方。今天我找的这个配方是葡萄牙美食作家大卫莱特发布的，他的评论区有很多人都说照着做出来味道和贝伦家一样，那我也来复刻一下，尝尝正宗的葡式蛋挞。塔皮的制作我觉得还挺简单的，我们都可以在家尝试着做一下。面粉、水、盐放在一起揉均匀即可，不需要揉光滑，也不需要出膜，只要揉匀就好了。这个面团揉匀以后非常的黏，不用害怕，它就是这个样子的。在保鲜膜上多撒点面粉，把面团放在上边，然后给它包起来，松弛15分钟。15分钟以后，我们就可以开始制作塔皮了。在桌子上也要多撒一点面粉，然后把面团倒出来。面团上也要再撒一些面粉，因为它真的非常粘手，然后给它擀开，擀成一个长方形或者正方形都可以，厚度在2到3毫米，然后把软化的黄油均匀的在面片上抹一层。黄油的总量是120克，这里需要称量一下，第一次放1/3，也就是40克。尽量把黄油抹匀，边边角角都要涂抹上。其实应该抹2/3，我没有好好看教程，全抹上了。不过这样做出来也没什么问题。全部抹匀以后呢，把1/3的地方向中间折叠。擀面的时候，你们可以随时撒一些面粉，不然最后就很容易粘在桌子上，粘住了就用刮板刮一下。视频里你们看到的就是我第一次做的，就我做成这样都没有失败，一次成功。然后要把表面的粉给扫一扫，再把另一面折过来，然后给它90度旋转。桌子上还是要再多撒一些面粉。90度旋转过来以后，再给它擀开，擀成跟第一次一样厚度。擀好以后，再涂抹上40克的黄油，应该也是涂抹2/3，这样折完以后黄油会比较均匀。这个做的时候室温也不能太高，室温太高的话黄油太软了，不好操作。我觉得也是20度左右的室温做着更顺手。还是边边角角的都要给它涂抹均匀，尽量涂均匀嘛。你看我其实也没有完全涂均匀。然后还是和第一次一样3折，别忘了扫粉。最好是每一次都把不规则的边给切掉，但是我都没有切。折完以后还是给它90度旋转过来，然后再次擀开。擀开以后把不规则的边切掉，把表面的粉扫掉，再把最后剩下的黄油全部涂在上边。然后给它卷起来就好了。其实最好是给它竖着卷，竖着卷圈数更多。
如果两头不规则的话，就把两头不规则的边切掉。我这个还好，我就不切了，用保鲜膜给它包上，放到冰箱里冷藏至少2个小时，最好是可以冷藏过夜。蛋挞液也是可以提前1天制作的。低筋面粉中加入牛奶，拌匀以后放在一旁，然后再取一个小锅，再加热一些牛奶，把牛奶煮到快要沸腾了，然后一边搅拌一边倒进这个面粉里。其实我觉得他们这个塔叶的做法挺麻烦的，得用3个盆儿。然后再拿一个盆儿，里边放水、糖和桂皮，要给它煮到100度以上，基本上就是开锅了以后可以再煮1到2分钟就好了。再倒入牛奶里拌匀，然后加入香草精拌匀。拌匀以后就给它放凉，等它凉了再加入蛋黄，再拌匀，这个塔叶就做好了，是不是有点麻烦？然后给它过筛一下，可以放到冰箱里冷藏1个晚上，第2天再做，也可以当天做，就等它完全凉了就可以用了。时间到了以后，塔皮从冰箱里拿出来，给它平均切成12个。切面朝上放在蛋挞模里，然后要给它回温，让它变软以后才能给它塑形，要不然它邦邦硬，你直接整形的话不好看，表面会开裂。2个大拇指蘸点面粉，从中间给它慢慢推开，这个面软的时候非常好塑形，你弄2个就有经验了。这个边要高出模具一点点，然后要提前预热好烤箱，在入烤箱之前再倒塔叶，用230度预热，塔叶到8到9分满。按这个配方是刚刚好可以做12个。我的烤箱我是放在下层烤了，因为它表面还挺爱上色的。我是上火200度，下火230度，烤了18分钟。烤到9分钟的时候，我开了热风。具体的温度和时间还得根据自家烤箱调整，烤到视频里这个样子就好了，皮也上色了。稍微晾一下，等它不是特别烫了，就把它从模具里拿出来，放在晾架上。看这个底部的皮，可以看到一圈一圈的，这个皮特别特别的脆，就算它凉了也很脆，你放到第2天也很脆。但是说实话，这个塔叶没有我们澳门葡挞好吃。你看它配方就是水和牛奶、面粉，吃着不够香浓，也不够嫩。但是这个皮真的非常好，特别脆，也特别适合我们家庭制作。然后我又找了一个澳门塔叶的配方，是澳门旅游局发布的，不含面粉，用这个皮再配这个塔叶，真的是完美呀！这做起来多简单，蛋黄加糖混合均匀，再加入牛奶和淡奶油混合均匀就可以了。如果你那个糖不容易化开的话，你就先把糖和牛奶加热到糖融化，再加淡奶油和蛋黄，但是最后最好也过筛一下。这个塔叶的配方也是可以做12个。我是用230度烤了20分钟，你们看用咱们这个塔叶配方做完，你拿它就能感觉到嫩嫩的。吃之前一定要撒肉桂粉，这个才是蛋挞的正确吃法。你们看这个塔叶看上去就特别的嫩滑，吃着也特别的香，口感也特别的嫩滑。第2次做我把配方乘以2了，这里更正一下做法，黄油抹2/3就好，然后折起来。最后一次抹完黄油以后，从短边卷起来，这样卷的圈数更多。不过最后我发现2次做完的效果是一样的，没啥区别，所以这个做法其实还挺随意的。塔皮全部整好以后可以冷冻起来，可以冷冻3个月。再想吃蛋挞的时候，直接拿出来倒上塔叶就可以了。那今天就到这里啦，学会这个塔皮做法以后，再也不用买反式脂肪的塔皮啦。如果大家喜欢我的视频，一定要多多帮我点赞哦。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啦，拜拜。